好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接下来为您带来97年学测多选题最后一题，请看，这是关于直线与圆的关系。以新课中来说，直线跟圆的关系更是大热门。来开始，这里有一个圆，它用伽马这符号来做表示 ，x 平方加 y 平方减10x 加9等于0。请问你下面5个选项哪些是正确的？我们先对这个 x、y 去做配方，得到标准式，就 x 减5的平方加 y 平方等于16。请注意。 这个16代表半径的平方，所以这个圆它的圆心是50，它的半径是4，所以第一个选项自然是正确的，因为伽马的圆心真的就是50。第二个选项说，伽马上面的点跟有一条直线叫做 L， 它是3x 加4y 减15等于0。请问你点到线的最远之距离是不是4？啊，最远的距离是不是4？那么可以先做一个观察，发现说呢。 这条直线很有趣，这条直线它是贯穿圆心的，因为50带进来刚好等号成立，所以这条线刚好贯穿圆心，所以图片长这样子喽。选项2，请看，这一圈是伽马，这一条是 L， 它如果贯穿我们的圆心，那圆上跟它最远的距离当然就是这个半径，叫做是4，所以最远的距离真的是4，所以选项2视为正确。好，目前为止1对2对，请看选项3。 伽马跟另一条直线叫 L1， 它是3x 加4y 加15等于0。请问你是不是相切？想要知道是否相切，你有2种解题方法。第一个，把这个 y 或 x 变数单一化，带入我们的圆方程式，得到一个单一变数的2次方程式，看看它的判别式是不是等于0。这第一种想法。第二种想法，我们去检验说圆心到 L1 的距离是否等于半径。 如果是，就叫做相切；等于半径就是相切。如果圆心跟直线的距离大于半径，这样叫相离；小于半径，这样叫相割。好，所以我们要先去算的是圆心 O 到 L1 的距离。这是一个50到直线点到线距离的问题，所以可以考虑使用点到线距离公式，叫做根号分之点代入。好，请看。 选项3，我们先算这个 O 叫做50，跟 L1， 也就是 3x 加4y 加15等于0，点到线距离公式，根号分之50做点代入，记得加绝对值。算完之后发现是6，并没有等于4，好，并没有等于半径，没有等于代表它是错的，它不是相切，而且顺口说一下，它是大于半径，所以它应该是相离的，也就是说这个圆跟这条直线是没有相交。好，接下来请看选项4。 选项是说，我们这个伽马上面呢，恰有2个点，恰有2个点。好，跟 L2是另一条直线，是距离是2，也就是说呢，这一个圆上面有一些点可能和 L2的距离是2，那个点的个数是不是2个呢？我们可以这样做一个策略来，请看，模仿刚才的算法，先把圆心 O 到 L 的距离算出来，同学按暂停，自己算算看。好，算完发现它是3。 如果圆心到这条线的距离是3，比半径4来的小，代表说它是相割的，所以图片长这样。它把半径4切割成3配1。如果切割成3配1，你这个圆上面的这一端，好，切割的小的这一块就没有机会有人跟直线的距离是2，就没有机会了。那另一端要跟这条直线距离是2的，就会有2个，好，红色这2个，所以会有2种可能。 2种可能跟选项的叙述是一样的，所以正确。请看选项。选项我说伽马上面刚好有4个点，跟 L3是这条新的直线，它的距离是2。做法完全模仿选项4，请看。做法完全模仿选项4，先把圆心跟 L3的距离把它用点到线距离公式根号分之点代入把它算出来。同学按暂停，自己试试看。好，算完发现它是2。 2的话又跟刚才一样是相割的，而且这一次刚好把半径4切成2等分，2配2。2配2的时候呢，这一端就至少刚好恰一个这个点出现了，这个点它跟我们直线 L3的距离就是2。那么另外一端就会跟刚才的选项4是雷同的，会有2个和这条直线距离是2的点。 所以这里1个，这里2个，此题应该是3个，但选项说是几个？选项说是4个，所以不对。故我们这个题目正确的有1、2、4。